啊，重点是这样才能真正照顾到我们的下一代的选手，而这些下一代的选手就是我那些学生现在的同学啊，对。憋很久哦，干扣干扣，我有这种感觉啊，有时候录影的时候怎么戏啊，你干嘛这样？你知道会怎么样？我一捏自己的脸，然后捶，你就打喷嚏。录影的时候，节目在跑啊，你那那那大家都不用录了，我都咬着撑住。录影最怕遇到这种事。喝水喝水。哎，我假胸椎在。啊，说他太久没抽，我刚刚憋太久。喝啉水啊，我一个。谁来晚餐？